是宝宝，我拜托你们，能不能不要这样对我？我睡觉时总是张嘴呼吸或者打呼，就像小火车。你们笑说宝宝打呼好可爱，觉得我睡得老香了。我知道你们可能没意识到问题，但这可能是腺样体扁桃体肥大或者是鼻塞的信号呀。如果长期这样，不仅会影响我的睡眠质量和大脑发育，还可能形成腺样体面容，让我的颜值大打折扣。千万别忽视我的小呼噜，带我去看看医生吧，检查下鼻子和喉咙，让我能用小鼻子畅快的呼吸，安安静静睡个好觉，这对我来说超级重要。我是宝宝，拜托爸爸妈妈啦。